首先下载天猫精灵 APP， 在这里打开微信，可以用微信下载。这样下载全新天猫精灵 APP 安卓版，下载过后就可以装置。OK， 所以我已经下载了 APP， 是天猫精灵的 APP， 然后就注册，可以放本地的电话号码，把电源打开。然后在这里添加设备，这是方糖，然后放进你的 WiFi 名字和密码。下一步跟着指示。欢迎使用天猫精灵，我正在努力联网中，预计将会需要1到3分钟。收到密码，正在连接网络。这样就可以了，连接成功。欢迎使用天猫精灵。这些是使用指南。给波哥。天猫精灵，啥事儿？我要听《刚好遇见你》。即将播放比鱼缸的这首歌词简单简白、朗朗上口的《刚好遇见你》。好，我们的设置就到此为止。